原创作品《心之故乡》，录音中。由范春华老师作曲，王广鲁老师作词，为柚子老师量身定制。原创歌曲《心之故乡》已创作完成。11月22日，柚子老师在上海录制完成这一首作品。《心之故乡》旋律感人至深。白玉兰、石板路织就故乡烟火，藏着童年与初恋的温度。母亲的呼唤，老地方的等候，让故乡成了情感的锚。万水千山走过，故乡终是新的港湾，这是每个人藏在旋律里的乡愁。敬请期待成品的滚烫出炉。无限